老年化社会的台湾，许多长者因为亲人在远方或工作忙碌无法陪伴而感到孤独无助。看见这样的需求，在董事长李冠军发起下，一群律师、医师、会计师等专业人士共同成立了赛青关怀基金会，透过客制化与专业的服务，提供长者贴心的陪伴与关怀。我自己已经70岁了，那我觉得这个我的小孩不在身边嘛，那我觉得这个有没有一个单位或者一个机构能够来让我们可以依靠，可以来依赖，可以来关怀我们。那他不是医院，他也不是一个老人院啊，也不是一个这个安养院，但是他可以让我们可以依赖，我可以信赖他，然后他也可以与时俱进的提供一些节目啦、课程啦，让我们能够参加，我们可以交流，就跟我们同年的人。所以我的跟我筹办基金会的都是一些专业人士啊，有很多都是我的同样的年纪的，有律师、会计师、医生，所以我们也就是这个理念。觉得为了要利己利人，或者反过来利人利己，所以我们就成立了这么一个基金会。那我讲的笑话，我是说大概5到10年之后啊，这个我大概就是基金会要关怀的对象。第二个，我们提供的服务啊，第一个不是居家服务啊，对，我不是居家帮你去扫地啊、打扫了，这些在外面都有这些资源，但是社会上有这些资源，我不觉得老人在家里知道哦。那我们规划师其实就会掌握这些资源，就会帮这个长者去申请，以他的名义去申请。他可能知道，他可能不知道，他可能知道，他也不愿意去办。所以我们等于是他的一个像是一个可依靠的一个专家一样的啊。那你知道老人的题目很多了，我可能讲不完。所以我们这个规划师基本上就是大概心理层面，他的专业层面啊，我们可以提供一些。那你知道我们基金会有很多的专业人士是我们的后盾，但是并不代表我们这个基金会提供这个是免费的了。我觉得我们服务的对象他也了解，我们基金会其实没有经费来源，所以我们提供的如果是专我们自己能够提供的，我们当然是不会跟在长者收费，除了会员的缴费之外，他如果要用到外面的资源，我们也可以用我们的经验，我们的connection 关系，会帮他找到最能够帮助他的。开幕茶会上，基金会邀请台湾民歌之母陶小青、知名艺人范怡文等人分享守灵生活、维持身心灵健康的秘方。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也到场祝贺，表示对长者而言，除了身体照顾，心灵上的关怀也一样重要。首先恭喜李冠军和他的伙伴们，有这个精神来创造这个基金会。开始的时候我也搞不懂他在想做什么，那么我们基本上是对老年人呢也花了一大功夫，但是都是在这个身体健康 physical 的部分。那么这个部分呢，讲穿了是人海战，就是你有多少人出来照顾多少人。忽然有个人说，哎，这个人不是单单就是身体，他有 mental， 那么 mental 的部分呢也应该有点照顾，所以他成立这个基金是以这个角度。所以我也带着很高兴的心情来看他的这个发展。基金会董事长李冠军表示，未来基金会除了服务大台北地区，也希望扩大服务更多需要的长者。因为我是台北市的基金会，所以我以台北市的居民为服务的目标。那这个我们的会员，我们要招募会员，会员可能是长者本身啊，但是呢台北市台北县只要我们能够
关怀我们的那个规划师能够走得到的地方，我们大概都会去嘛。所以有一点地缘上，比如说你太远了，我们基金会暂时不能去。所以我们的目标是大概在今年能够达到差不多20位左右的一个会员，所以是极少数的一个会员的名额，在明后年再扩充到50个，3年扩充到100个，这个大概就是我觉得我们基金会首先能够做到的。往后是不是我们做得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再把分支做到其他的县市，我觉得是有机会的。如同基金会的名称一样，赛青关怀基金会希望带给服务对象如家人般的温馨陪伴，让夕阳也可以如旭日般充满光辉与希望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